县融合乐团这几年致力于爵士乐的创新，他们将重返两厅院户外广场，为两厅院夏日爵士派对揭开序幕。上一次来的时候是我们发表第一张专辑，那其实那一次非常紧张的部分是我们的风格跟我们的作品不晓得观众，因为不像爵士老饕知道的歌是一个新的创作，那所以等于是一个试金石。那今年反过来很开心的期待的是看到说我们这五年来发表专辑，接受我们的乐迷回到广场上来陪我们共度这个愉快的时光。为了满足爵士乐迷的期待，迈入了第七个年头的夏日户外派对特别延长为三天，邀集了国内外的爵士音乐团体在户外广场接力演出，让民众在夏夜晚风中跟着爵士乐一起摇摆。 But when you need someone true to love，曾获六次格莱美奖提名，来自美国的爵士歌手 Tierney Sutton， 芝加哥太阳报曾形容他的歌声柔软如丝缎，宛如波本威士忌般的香醇滑顺，将首度来台演出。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深沉的歌手，那么你听到他的嗓音也好，或他表现这个音乐的流动性也好，其实都是非常非常的流畅，但是却具有很深刻的内容。那当然爵士歌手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也就是 scat， 我们叫做拧声的唱法，也可以在他的这个演唱中听得到，所以他具有非常多的音乐性，也非常具有很有即兴的这样的概念。而专为爵士派对组成的节庆乐团将跟古巴萨克斯风传奇乐手 Paquito de la Vela 携手合作，量身打造新编曲目《理想乐迷》。今年我们找 Paquito de la Vela 来一起来跟我们合作，那他的音乐其实是比较拉丁的音乐，那我们会特别为了他的这次的到来跟我们的合作而特别编出一套节目。他真的是格莱美奖的常客，而且他基本上他已经发行了超过30张的个人专辑。压轴节目将由 Alison Marsalis 的钢琴四重奏单纲演出。曾经获颁爵士乐界最高荣誉爵士大师奖的他，将用曾经见证爵士乐历史发展的精湛琴音，带领观众悠游在音乐的律动之中。这 Alison Marsalis 真的就是，我会称他是这个活着的传奇。那么听到 Marsalis 这个 family name，对于这个爵士音乐来讲，我想没有人不认识他。这是来自于纽奥良的一个爵士乐的家族。想想看，他演奏钢琴，我想应该超过70年以上了。所以，我们来听听这个超过一甲子的他的武功哦，一定大家进来一听就可以很清楚的感受到。从广场到音乐厅，夏日爵士派对将带领观众一起感受爵士乐的迷人魅力。